营建署核准草屯镇富林路、和平街、平等街辟建计划。草屯镇长洪国浩以配合款问题为由，从不排除撤案变成不轻言放弃。对此，县府表示欢迎。县长林明增向草屯镇公所喊话，强调齐心向中央争取补助才能解决问题，不宜机关算尽，将攸关民众权益的建设绑架成政治筹码。日前，营建署核准草屯镇富林路、和平街、平等街辟建计划，草屯镇长洪国浩以配合管问题为由，从不排除撤案变成不轻言放弃，对此县府表示欢迎。县长林明增表示，洪国浩镇长到营建署争取草屯道路交通建设时，是争取专款补助，不需要配合款，而洪镇长事先也没有和县府协商这三条道路配合款，直接拜托民进党立委到营建署施压核准，却要县府给配合款，产生争议。洪镇长强迫县府给钱，但县府今年度配合款已经用尽，无法配合。公所和媒体联络，攻击县府不给配合款，道路无法开辟，把责任推给县府身上，故意破坏形象，实不足取。所以我在这边呢、也要呼吁啊、我们洪镇长跟县政府共同啊，到中央来争取专款补助，这个才是政府之道，不要把没有县政府没有配合款，把责任啊都归咎在县长的身上啊，就是我们不能够接受的，也是会相当的不合理。当时啊，去年也没有跟县政府来协商这个配合款的问题，今年报到中央去，你们就认为没有问题啊，中央核定下来，你才跟县政府来商量要配合款的问题啊。啊，县政府因为所有的配合款都已经用完了，那么要再跟要配合草屯镇公所，也要差不多将近1亿1000万的经费啊。县政府可以说已经没有经费啊，所以我想啊，如果洪镇长真正认为这三条道路这么重要的话，他已经担任了6年的镇长，他为什么一年不报一条这样来做？那么现在这三条道路啊都已经完工了，都已经通车了啊，让草屯这边有可以有一条很好、三条很好的道路可以来使用，他不这么做，那么一下子报三条，那三条经费2亿2000万，让我们地方这个配合款呢、无法来配合，那么把责任的归咎在县长的身上，我们是无法接受的。县长林明增表示，洪镇长宣称草屯镇公所是13乡镇唯一没有负债的乡镇，有钱还债，却没有钱来做建设。如果这三条道路那么迫切需要，公所为何不先自行筹措配合款开辟，而是用这种手段把责任怪罪给县府身上，抹黑县长？林县长认为，建设计划有轻重缓急，洪国浩已经当了6年镇长，如果他重视这三条道路，为何不一年提出一条来开辟，早就开辟完成？他当了6年镇长，镇公所主动为草屯开辟哪条新路？答案是没有。今年度一下子要争取到三条道路，相信谁来当县长都没有办法应允，显然是在作秀。现在为了要解决当务之急啊，我是建议啊，洪镇长，我们共同一起到中央来争取专款补助。另外，如果中央没有办法来配合，尤其现在是你们在主政，我相信啊，你有这个困难，向你们主政党争取专款补助，在主政党不同意的话，那么我想啊，你也应该检讨你们为什么你们同样主政党没有办法 给你专款补助，你应该自己去检讨一下。另外，如果中央没有办法来专款补助的话，因为现在我们县政府啊，还背了150亿的负债，那么要贷款也不能够再贷款，所以你现在啊是号称全县13乡镇唯一没有负债的乡镇，那么你可以利用这个机会啊，你还有空余的金额啊，来向银行贷款，你向银行贷款来先把这三道路啊开辟完成，那么需要的配合款，我们县政府啊在逐年的便利来归还，来归还给你们公所，这是一个非常合理啊，大家都能够共同来做的，你为什么不这样做啊？把现在没有办，把现在没有配合款，你就把所有人都归咎在县长的身上啊，就县长不配合，让这三条道路没有办法开通啊，把责任都归咎在我，要让这个草屯镇民来痛骂我，来指责我。
我想是不应该有这种心态啊。那么总归一句话，做这样的行为啊，我是觉得非常的不当哦。我们要处处为地方建设来共同努力，而不是站在政治的立场啊来做事情。对于草屯镇道路建设的争议，副县长陈振声表示，镇公所来文中还强调，县府若无法配合，将对外诉诸媒体。他在公务单位数十年，第一次看到下级单位用公文恐吓上级。草屯镇公所应该先考量公所财政量力而为，一味求表现，甚至用野蛮的手腕强力压迫，相当不应该。况且林县长要考虑的面向均衡照顾十三乡镇市，行有余力再针对特别需要的建设加以挹注。林县长再度表示，希望洪镇长能和县府齐心共同向中央争取专款补助，也希望中央补助地方建设的配合款能够降低，以民众福祉为依归。